其实我也不知道我在找什么，拍什么，就是停止不下来，好像打猎一样，是为了生存。我知道有些人街拍就有点像钓鱼一样的，可以坐在那慢慢的等，等鱼上钩。但我就是静不下来心，我必须得去跑，好像我一直在追一个人，追一个我不认识的人。有时候我觉得我都拍上瘾了，我知道那我身上必须得带个照相机。我开车的时候都会拍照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每次看见一个场景，我会自然的控制不了我自己靠近那个人。然后我拍的那一瞬间和拍完的那一瞬间，我感觉到一种我活着的感觉，好像那突然那一瞬间活得就有意义了。我对我自己的要求也不是很高，我在一转36张照片里面有一张是好的，我就已经满意了。我不知道从哪里听说的，有个很著名的摄影师说，他每年能照到一个很好的照片，他就满意了。我也是这么想，要我每年能拍一张好的照片，我正好80岁的时候，可以有一本50页的书。对我来说，摄影最有趣的地方还不是因为像打猎，也不是拍的那一瞬间，拍完以后那个感觉像跳伞或者得奖的那种感觉，当然很爽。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呢，是我拍完了以后去看我拍的那些几千个照片，看我拍5年前的照片和现在的比，我发现其实我5年前是不可能像现在这么拍。我会看见我的成长过程，我5年后也不会像今天这么拍，我会更成熟。对我来说，拍摄影就好像是看一个人的历史吧。